我们一行10几个人，然后呢开车从青岛过来，花了1个多小时，现在来到了一个小渔村。现在的光线呢，刚好是在正午的时间，所以那个光线呢，可能我们现在看到的受光面，可能就很快的时间就会变成背光面。我们在这里呢，利用这个时间先观察一下，等光线稳定，比如说下午的光线的时候，我们再开始画。现在我们看一下我的前面呢，我的前面就是海。画画找一个合适的景点真的是很费时间，但是转了一圈下来后觉得不合适，我们又会走了。你看，他只能在这里，拍拍照片，又得走了。One at Y。我们现在所在这个地方呢，这是一个海滩，它过一会儿呢，这个潮水就会上来，所以我们不能在沙滩里面画，要到岸上，一会儿的潮水就会到这里来了。这里大概画了1个小时，这张画呢就画完了。我们刚才在这里画的时候呢，还是一片滩涂，可是现在呢，已经是变成了一片海的世界了，都被水给涨的潮水把它给淹了。然后我们就坐在这里呢，我们开始吃饭。大家有没有像大艺术家，也像电线杆上的小鸟一样的坐在那里吃东西？